2025的飞核家园，目前看起来是完全做不到。那台湾最重要的是要有稳定的电力，更重要有完善的电力能源的配比。在这个配比底下，如何做好适度的调整，让台湾能够稳定而且不缺电，这也是我们中央，也是未来大家去重新思考的定位。就像现在的能源配比，我们大部分都集中在我们的化石燃料、化石这个部分，也是火力的发电，配比将近达到80%。然后我们的再生能源20%做不到。事实上，我们现在还是在用火电，核电也快将近不足。所以用这样的配比，我们要去想想看，如何做好适度的调整，让台湾不缺电，这才是我们一个稳定的能源政策。